开花油的起源，它来自于自然丰饶的明雪之地。无论是人还是牛，都享受着从岩板中源源不断涌出的矿泉水的恩惠。在享受明雪恩惠的牧场之一的十月牧场，每年养殖约四千头黑毛和牛。新生的小牛在母乳的滋养下成长，在舒适无压力的环境中茁壮成长。黑花牛美味的源头就在于合合生长阶段的自家配置的饲料，安全可靠是不用说的。这些黑花牛的生产基地山本本店集团牧场遍布九州约四十处。作为黑花牛的生产者的山本本店于1947年在熊本创立。目前山本本店总部十月第一牧场、第二牧场以及总的山本本店集团都致力于黑花牛的生产。我们拥有自己的加工厂，是日本少数实行从繁殖、饲养、加工到销售的一条龙生产的公司。加工厂以高度系统从各个角度进行管理，并获得了世界级食品安全卫生认证 FSC 22000，同时也获得了清真认证。在这种卫生管理下，我们提供各种切肉方式，并实现了长期的保质期。山本本店集团支持 SDGs 的理念，致力于环保生产。我们是日本最大的和牛供应商，山本本店集团。我们所创造的可靠品质和美味，我们的品质水平远高于全国平均水平，并获得了众多奖项。黑花牛不仅受到日本国内的喜爱，还受到世界各国的喜爱。在世界各地的笑容旁边，美味就是和平。山本本店黑花牛。